玩内鬼，你最害怕哪个职业？警长。消灭内鬼，一次只需1颗子弹。预言家。卡牌将指明我们的方向。对于坏鱼来说，医生那是必须要小心、小心再小心的升职。显然，这局的内鬼是勇往直前，丝毫不怕医生，上来就把我手刀了。你是不是想说这局有医生？不慌，道理我都懂。可是这局我才是医生鱼，上来就把医生刀了，这内鬼什么运气？我玩内鬼的时候怎么就没这么好运呢？没救了，毁灭吧，心累了。玩医生都摆脱不了被手刀的命运，那不如我们换个思路，看别人玩医生。这局还有间谍，很容易面刀。我先在这里苟一下，你看这不出事情了。小绿带着 buff 就朝我们走过来。呜呼，原来医生就在这儿呢。我可是能体检的好鱼。嘿，你这白色干嘛呢？马上要被头带走一个是吧？算了，我先去修灯。啊，不是吧？大绿又被刀了吗？玩呢。哎呦，没办法了，太多了，只能拍了。我是老兵。小小内鬼，给我低调一点。刚刚我们一起往办公室走的时候，白色直接法术攻击大粉。我好鱼，可以体检的。守卫还在不？给医生个盾。嗨，我的任务完成了。这有医生的局就是难玩。别着急呀，盾开局就给完了。听说你应该知道我盾给的是谁了。那幸存者呢？不报一会儿顺出你了。我是幸存，别出我，让我蹭一波你们的胜利顺风车。我先走一步，紫色你加油。反正现在就紫红没身份了，3个神职加一个体检鱼在场，我就不信这局赢不了。我来修灯。啊，我的盾，守卫城肯定变鸡腿了。红色好不好？你不是鬼，我吃那个东西好不好？我怎么觉得是紫色啊？等半天都没修好，要不先出紫色试试？我懂了，原来是这样。不，听我理性分析一波。现在场上就紫红没身份，上局最后我问谁是幸存者，红色才跳的，这其实没什么。但是白色最后一句话，图图把他队友暴露出来了，说什么紫色你加油。而且这波紫色的位置是在电力间，做打卡的时候我也看到紫色了，所以这波出红色我们就赢了。别人家的医生怎么就不会被手刀呢？船员于苏完美胜利。嘤，这个作者好可怜呐。没事兄弟，让我们一起来关注他。大家别忘了点赞哦，还有评论、收藏，还有转发，谢谢大家。